回到新闻现场来看到，政府推动签署 ECFA， 台湾有不少产业表态支持，像机械产业，因为向来台湾机械产业都以大陆为重要的出口市场。如果呢这 ECFA 顺利签订，业者表示对台湾的机械产业势必加分，年产值也上看1亿1000多万台币。 压模成型，大量的零件不断从机器里蹦出来。台湾机械业生产各种零组件，稳扎稳打送到海外的市场。出口大陆市场的比重平均超过1/3。业者乐观预期，政府力推的 ECFA 如果尽快签署成真，贸易往来将更活络。加上出口条件渴望松绑，降低成本，不止提升产业的竞争力，年产值预期也能增加到1亿1000多万元台币。可以带动跟 欧美、日本以及印度的这个市场，以及东协这个广大的市场呢，能够有一个公平的竞争。年产值呢，如果签订 ECFA 的话，我们预估这个年产值应该可增加达到台币1亿1300万。 机械业者举双手赞成 ECFA 签下去，信心期待和大陆的贸易更活络，商机滚滚来。尤其台湾的机械产业主要聚集在大中部地区，港口位置优，进出口方便许多。预期再加上 ECFA 的利多带动之下，机械零组件的事业不需产业外移到大陆，纯正的 Made in 台湾，同样能达到低成本、高效益的生产目标。台湾的这个机械制造呢，几乎都是以 大中部地区为一个重镇，快速便捷，而且这个产业链呢也是很成熟，对整个我们业界来讲呢是相当方便的。政府推动 ECFA， 希望搭着自由贸易的翅膀，带动台湾的产业走向国际，为经济注入强心针。记者钟丽丽、罗哲超台北报道。经典电影。